这是一个 DIY 手搓硬件博主集体破防的工具，让你在家也能学会 DIY 手搓万物。30秒带你认识一个工具，第70期，今天认识的是。把你的想法给他，他就能从零开始设计对应的硬件产品。不管是常见的3D 打印机，还是实用的送货机器人，甚至是飞向天空的星际飞船，他都能帮你搞定。比如你想做一个无需焊接的感应小夜灯，把你的要求给他，他不需要你懂原理，直接把一整套的设计展示给你看。无论是需要的零件清单，还是对应的电路原理图，甚至相应的3D 视图，都帮你整理好了。更绝的是，组装硬件需要的工具以及每一步的教程都详细的写给你看，就非常实用。